Hello， 好久不见。这是上一集的后续吗？算后续了。搞鱼。哦耶！元老了，我是拿钱。我们地狱3层 ，Go Go！ 有时候并不是你因为你太厉害，是你没遇到厉害的人嘛，厉害的敌人。看到了钱，哇，好多钱。吼吼，我太爱你了，游戏机，我最爱你。我又赢了，耶！只要我一直开到那个，只要我一直开到有钱的房子，只要我一直开到盲盒，开到那个游戏机，我就是无敌的！啊哈！一小。盲盒我来了！是你啊，兄弟 ，Long time no see。
戏机，游戏机，我需要游戏机。存钱，等他到500。他到哪里啊？先弄红石铁门再说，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啊！射不到他们。继续射他呀，没有射到。2000。我这个人，他的门没有了，他还在那边，哇，牛逼牛逼！你们说我要不要保住他的命？虽然讲不一定保得住啦，保得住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。他太远了，我那个枪射得进来吗？我都不知道，射不到。哎，4000呢？有4000怎么玩呢？纯4000哦，躺平屠夫，第5了，哎小，第5层地狱，不错不错。哇，有钱哎。诶，吓我一跳！
你看，歌又来了。level 2。Let's get it。南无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保佑我。哇哦！看这个门，好生眼熟哦！救命！救命！快点！快点！那个人是谁？哦，是你。这门眼熟诶！救命诶！哦！跑进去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游戏机，游戏机。到水啦！哦，哎呦！我天呢！你要来了吗？哦，不是。我要你的命！不行，你不能走！把你的命交出来 ！Oh no！ 就差这么一点点啊！无语死了！1000。哦。谁的房门被敲了？哎呦喂！哎呦！白白的灵泪。哦，要来了！My God！ 召唤了什么？这样多个人一起敲我家房门了，我谢谢你嘞！我不。My God！ My God！一直召唤毛毛虫是想怎样？Oh my god！ 它那个还可以，哎呦，看到了吗？还可以复活的嘞，毛毛虫，要命嘞！好快升级哦！我的妈妈耶！
虫也可以这样敲门啊！哇，世界末日啊！救命啊！搞死了要！哦，2个一起升级啊！你也是挺牛逼啊！2个有用吗？这2个没有用哎。4圈。我家房门很脆弱的嘞。那群毛虫，要不是金钱不允许的呢。越早死越好。第5层，第6层了，第6层了！哦耶！圣诞老人，回来圈，哇哦！我爱这个房间。钱，我爱钱。为什么走到这么远呢？管他的。对哦，那个会穿梭空间的嘞，这样咯。他应该没有吧？一开始就穿梭空间啊，这样不用玩哦，对，就算没有人，他也会攻击，所以你们当心啦。还在吗？怎么？射到吗？射不到啊！200，难搞。浓浓的安全感。如果全部弄装备，他应该进不来吧？应该，也只是应该啦。谁知道呢？对吧？
吓死个人哎！